sunnier than most days. You'll never see the sky if you keep looking down. And if you take the wrong way. Hello， 又到了新产品介绍啊，这个是新设计的五把手，纯5把手，这边可以直接打开，但是有点费力啊，这个打开有点费力。然后门把手在这里，门的间隙我们可以看到两台之间的间隙，你看要比正常的这种拼接的对开门的冰箱要大，这个缝啊，这个连接件要大1-2公分应该是要的。那然后我们可以看到里面的布局跟5295非常接近啊，基本上是一样的。黑色的拉丝的这个铝合金啊，以及我们这边可以看到一个饮水口，这样按一下，它就滋泼水出来了啊。这一个，那么这边侧边是2个 LED 的这个灯。我们往下可以看到这一块啊，这一块就是非常有名的这个冷雾养鲜。那么怎么加水呢？把这个盖子打开之后啊，盒子可以拿起来的，可以把它放旁边一点啊，这样子拿出来，然后装水放进去就可以了。那么它就会在每隔比如说几分钟的时候，往这个冷藏室里面喷雾啊，增加这个湿度。下面也是一样，都是 BioFresh， 上面只有这一格是 BioFresh Professional 0摄氏度啊。你看这个看到没有？就是第一层是啊，下面它都是普通的 BioFresh 0摄氏度，看到没有？啊，这俩是不一样的，就所以说第一层是喷雾的，其他不是啊。那么这边也是一样的，门板上面带这个黑色的铝合金拉丝背板啊。门如果开太久，它会有一个提醒。那么我们把它关上之后，可以看到旁边这里一个新的这个结合的一个设计啊，中间放一台酒柜玻璃面板的一个设计。触控屏直接在这个门上面，我们可以看到3个温区12度，湿度是控制在60%。那么开门也是一样，在侧边可以看到啊，在侧边我们把它打开之后啊，这个门非常厚实的，这个边条也是很厚。那可以看到这里是一个榉木的一个榉木酒架 Fresh Air， 这边是一个过滤的，这边也是啊，这个3个区1、2、3三个区，这边是一个494套件啊，494套件我们可以拿出来看一看啊，那是这个样子的，全部都是木头的，还是非常有调调的啊。那么把它推进去，我们再看看下面基本上是一样啊，也都是每一层它都会有一个 Fresh Air， 看到没有？每个温区它都会有啊，做的还是可以的。Nice。那我们看看这型号是。这型号是5283，应该是新的设备，宽度60的。好，拿不来。还是一样，这个是冷冻啊，是冷冻。打开来看一下，跟5295差不多，只是少了个把手。那么这边会有个灯作为一个照明啊，也是一样啊 ，Peak 系列，德国 Made in Germany 的。可以看这边啊，这边有个标签可以看到啊。德国厂的，然后 Easy Open No Frost 啊，这些都是无霜的。那么底下这里是 Ice Tower， 看到没有？这是一个制冰的一个区域，这个区域非常大，可以放很多的这个冰块啊。我们打开来看，可以看到是这样子，对吧？这下面是一个制冰机，然后配了一个灯啊。然后很多人会问啊，这两个东西是啥？这个是什么，对吧？真実はいつも一つ。这个可以拿起来的，这个看到没有？这个是冰宝，就是说我们在停电的时候啊，就是靠它来产生这个冷气，保持冰箱整体的温度，让它度过停电的期间。好，那就这样。